没问题了哈。1、2、3，1、2、3，试音1、2、3。1、2、3，1、2、3。看起来没有。今天应该是金敏，好像还没看到。有啦，应该有。坐在那边看电脑，因为用电脑，因为现在被那个荧幕给挡住了，所以就看不到。哦。隐隐约约有看到有人。不用，这个就够亮了。够亮。哦，那么小字你看得到？我都弄到18了。喂。1、2、3。
音控麦克风开9号。喂，1、2、3，好，谢谢，1、2、3。
各位兄弟姐妹，大家平安，请来掀开信息第33首。咱来唱第3跟第4集，吼。全队流出欢喜的声，有路上的尊名，大金银是也不撒高，地主民进最路，世界万民拢着出声，称赞上帝神妙，以美丽高兴破篱笆，公平审判万人。哇，很棒，大家很棒。好，咱继续来看第186首。效果很不错。咱继续来看186首，咱嘛来用第3甲第4集。星光若是人就袂讲，伊是行袂应该。咱若明白这本圣经，就爱欢喜敬拜，爱老如引起无声，甲古有真神的，来高兴咱带咱对世界主所嘉许，心肝就大欢喜，配切来对伊讲，请你的原谅感觉心，互阮受大感动。后来这道的事，耶稣替拼救下，背叛咱主你的是主咱所敬听。好，咱那个第3集第3节的后面那个实行是实行，好，哦，实行，好，是锻炼我的台语，啊，锻炼大家的旋律，吼，好，请咱大家来安静心，好，备办家己祈祷，到主的面前，啊，手机请关静音，谢谢。
恁着耶和华唱新的歌，全地拢着耶和华唱歌，着耶和华唱歌，祝谢伊的名，日日传播伊的救恩。伫列邦中的中间，讲起伊的荣光；伫万百姓的中间，讲起伊奇妙的所做。伫伊的面前有尊贵甲威严，伫伊的圣所有权能甲荣光。百姓的特族啊，恁着将荣光、权能归乎耶和华。圣诗，因圣诗第33首。耶和华来唱新歌，会众请起立。请咱游玩遐的来攻读新的诫命，恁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诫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一讲，恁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我以新的诫命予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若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请坐。咱来交读启应文，启应文第4篇，请掀开圣诗的后壁面第5页。启应文第4篇。上帝啊，求你保护我，因为我靠你。我的灵啊，你捌对耶和华讲，论到地上圣的百姓。因拜神替换耶和华的，伊献殿下祭，我无要献。耶和华是我的产业，甲我杯中的份业。所让予我的地是伫真水的所在。我要学罗迄个教是我的耶和华。我常常敬服耶和华伫我的面前，因为安尼我的心欢喜，我的心快乐。
因为你无将我的灵魂放伫阴间，伫你的面前有满足的欢喜。请咱按头来祈祷。慈悲阁有怜悯的阿爸的上帝，你知阮的心神甲肉体有世间的忧愁甲劳苦，感谢你伫过去一礼拜的保守甲看顾。伫今仔日早起，互阮游玩自职到你的圣殿内，婀娜敬拜你。只是恳求主，你降临伫阮中间，开阮的心，伫你的面前放落一切，悔改认罪，愿主赐智慧。引带阮进入一切真理，用虔诚的心领受你的话甲教示，互阮的手所做、嘴所讲的，会当来荣耀主你。阮安尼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圣家队今日要献上主啊，听我来阿罗上帝。
因你主爱看我苦难，听我恳求的声，以我破碎的心灵，显明道路，引带我的脚步。请咱掀开圣经，也是周报的后壁面。今日所要讲读的圣经记载伫民数记，民数记第21章第4节至第9节。民数记第21章第4节至第9节。因对何尼山起身，对红海的路去，要刷以东的地。百姓为着所行的路，心不知锐志，就向上帝甲摩西讲：恁啥事带阮出埃及，互阮死伫即个旷野？因为无饼无水，阮的心厌倦即个清淡的暗暝。耶和华就找火抓入百姓的中间，教百姓以色列人死侪侪。百姓到摩西遐讲：阮有犯罪，因为阮有欠耶和华甲你，请你求耶和华，互遐个蛇离开阮。摩西就替百姓求，耶和华就对摩西讲：你做一尾火蛇，跪伫机关顶，见若互伊夹着的，一个看就会活。摩西就做一尾铜蛇，跪伫机关顶。见若互蛇夹着的，一个看即个铜蛇就活。今日请意见牧师要甲咱正道的题目是上帝的意志。大家平安，咱同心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阮感谢你，阮听你，因为你先听阮。直到阮愿意用阮的一生来回应你对阮的听，愿今仔日的敬拜诚做芳芳的祭来献互主。愿主你的话搁一遍带来医治，互阮看清楚阮未来头前的路站要怎样行。愿咱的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伫21世纪的这个时阵，因为网络科技不断发达。进步，摸着医疗、生活、交通有真大的帮助。所谓秀才不出门，人知天下事啊！咱在座拢是秀才，你知唔知？因为咱唔免出门，就物件送啊咱兜啊。手机一个起落去，就司机来咱兜的门口来载咱带。目前的台湾来讲是生活物质非常富裕的年代，而这个凡事强调快速，却出现一项互人惊吓的物件。真正像无数会记得差不多30年前有一个保险公司的广告的台词世事难预料啦。你百货公司食饭竟然有气爆来发生。天气转变的过程的中间，咱看即阵真侪流感、心肌梗塞人来过往。张牧师拄到一个较早的童工伊差不多70通岁左右，因先生近来时中风，因先生无法度接受，我身体一直遮好，那突然间会中风。咱就莫讲，因为交通。因为最原因，造成台湾一天有差不多400多人左右人来离开。这款的情形好亲像战争啊！其实人活伫这个世间，对细汉开始就开始慢慢来经历一项有形甲无形的战争。咱知影，咱的幼囝学业的竞争，咱讲照改，但是咱即摆的囡仔。学业的竞争是真大，工作的压力，无说你陪伴在社青，拜四人陪伴，因知影，因每一个人即摆工作的压力真大，感情、家庭
有人为了三顿，为了过三顿，你操烦。活伫这个世间，咱不断经历外在甲内在的攻击甲伤害。其实现代人因为贪婪过头、无满足的缘故，人的内心加减拢已经破病。因为有统计现代人虽然富有但是无较早的快乐，无较早的快乐。礼拜进前我有参两个长辈来你开讲讲阮因即辈较早细汉的时阵是偌歹过，但是大家真快乐，真快乐。现在人的内心拢需要受医治，不过现代人选择医治的方式呢，却是要常常要靠外在的物件来满足内心，但是真正的问题是无法度解决。牧师对遮讲的，这嘛是可能是咱现在你我生命中拄到的困境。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文今仔日经文记载是民数记21章第40到第60。咱读第40到第60。咱看咱的周报后面，咱做伙来读上帝话来请。因对何里山起身，对红海落去，买势以东的地。百姓为着所行的路，心不知累积，就向上帝甲摩西讲：你写书带阮出埃及，互阮死伫即个旷野，因为无饼无水，阮的心厌见即个清淡的食物。耶和华就找火蛇入百姓的中间，教百姓以色列人死侪侪。以色列人最大的问题就是因为内心上深的所在无法度得到满足，直到常常无法度脱离肉体对咱的控制。咱若按圣经讲读经来看，21章第1节到第3节，就是咱无读到的，描写耶和华上帝互以色列人战赢迦南人。以色列人搁一边见证，我靠耶和华上帝开了，竟然是遮尔大。咱伫咧想象迄阵，以色列百姓应该有偌欢喜，因为因捌共伫一个所在拍输，即边耶和华上帝互因战赢。但是真紧的时间来到第4节到第6节，咱搁看到以色列百姓迦南的路上，因为以东的阻挡。以色列人需要行较远的路，这时以色列人就开始埋怨。咱知影人身躯忝的时阵、野的时阵脾气真歹哦。以色列百姓就是安尼，因开始埋怨上帝甲摩西去。这嘛是互咱想袂透的代志。为什么经过遮尔多年？遐个会做的事件，以色列人是无法度了解上帝是甚物款的上帝。伫第1节到第3节，咱讲明明同款是一群人，当伊太阳对峙的时阵，以色列的百姓好亲像一群上帝属灵的军队。但是咱看到第4节到第6节，当伊陷入困境的时阵，因突然间要被打回原形。真做受肉体控制、灵性低落的普通人变化伤大。其实经文毋是你今仔讲以色列人咱在座咱嘛是共款。咱因遐有时灵性真悬，忽然间大生气咱能变成灵性低落的普通人。咱今仔埋怨，咱袂顺效过去主耶稣对咱的恩典。我们只会埋怨，我们不会数算过去的恩典。第5节讲到以色列人嫌上帝甲摩西这是以色列人伫旷野直接对上帝官兵埋怨事件中间上严重的一遍。恁就是讲摩西，你甲上帝为什么带阮出埃及，互阮死伫旷野？
因敢有死？无啊。人对现今不满的时阵，就怀念过去，是毋是安尼？但是大部分的人过去真正有遮好吗？无拄拄。上帝救赎以色列人出埃及，脱离奴隶生活，教因地狱，保守因，供应因的需要。如今咱看到这群以色列人，讲变面就变面，因搁一边违背甲上帝立的约。咱看到这群以色列百姓哈。他们实际是在信仰上，他们是一群的背叛者。因讲话无算话，讲话无算话。咱搁看吼，以色列人吼继续咧埋怨什么？因为离这个旷野无饼无水，无饼无水，意思说无通食就对啦。阮会先亚占这个清淡的食物，上帝手术的这个玛拉是先对天顶来。是真有营养的，但是因无介意。上帝敢无予因水吗？有啊。咱会记吼，咱人啊生气的时阵、冤家的时阵，拢会黑白讲话。以色列百姓人开始黑白讲话，咱有时嘛是安尼。夫妻冤家的时阵，开始拢黑白讲话。我较早吼，娶迄个吼，可能娶比你较好。哦，咱若拄着人对现金不满，较早较好。我较早读迄间学校吼，可能有较好。兄弟姊妹，回想伫咱信仰的路程，咱是毋是也捌安尼对待咱的上帝啊？上帝赏赐咱最教育的恩典，对咱日常的看顾。这几天啊。子晴甲伊女朋友哈，阮的后生子晴甲女朋友哈去日本佚佗，哦，昨昏差不多8点外来看因吼，啊，家里讲安全落地，哦，阮就真欢喜，安心。安全落地有简单无？咱看是真日常的，但是咱听吼，美国什么打了飞机过飞机过会好咧，所以兄弟姊妹，有时咱感觉上帝互咱真多平安。喜乐的恩典，咱当作真正常、理所当然。但当上帝无照咱的意思的时阵，当上帝互咱拄着困难的时阵，咱的心检查就会埋怨起来。然后拄则牧师讲的迄个教会迄个同工因安共款，上帝啊，你为什么互我中风呢？我就问因太太啊，有真严重无？用啊，可会行啦，啊是较许爱复健。第60讲哦，耶和华上帝大生气，上帝看这以色列百姓，你埋怨伊先生气咯，在黑蛇的百姓中间假百姓，以色列人有死真多。咱若咧看民数记的时候，咱知影以色列的人来到一个关键的时阵，已经过30几年的旷野的流浪，已经渐渐要跨过约旦河的东边啊。因为随时面对最对峙的战争啊，兄弟姊妹，其实咱嘛同款，咱逐工拢咧面对真多的战争，外口的，甲咱家己内底。但是却伫这个时阵，因想火蛇攻击，上帝是创造万物的上帝啊！火蛇成做上帝管教以色列的工具啊！接续咱做伙来慢慢来读第70，好无？咱做伙来读，慢慢来读这个，当做咱的祈祷。当咱拄着困难的时阵，在第70会当做咱的祈祷来请。百姓到摩西哈讲有犯罪，因为阮有欠耶和华甲你，求你互这的蛇离开阮。摩西就替百姓求。到这。一般人来讲，有人是介意食苦的无？虽然有一句话安尼讲啦吼，食苦当做哪？这是真的。咱在座后口一个年纪吼，像我牧师安尼，年过半百就知影，
食苦是毋是歹代志？毋是咧。咱即摆全世界上有名 AI 迄个吼，伊嘛讲爱食苦哦，伊讲爱食苦哦。但是无人希望生命中有侪侪艰难出现，每一个人拢希望每一天啊，欢欢喜喜、顺利来过日子。以色列人出埃及、西奈山旷野，一路因为面对真大的挑战甲考验。其实咱嘛是共款，伫咱信仰的路上，咱对上帝到底是要相信，还是咱要犹豫？咱是要相信上帝到底，还是咱要犹豫？咱是要往前来行，还是要行回头路？咱需要明确做出决定啊！弟兄姊妹，咱来做出决定，唔通三心两意。如今以色列人因拄着上大的困境，什么困境？火蛇伫因的中间咬死侪侪人。当互火蛇临到咱的时阵，对于以色列百姓来讲，过去因在意的因怀念的埃及，甲现在拄着旷野的代志，拢毋是遮重要啊。因为因的命要无去啊啦。因的命要无去啊啦，所以有时逆境较艰难来临，却是好消息嘞。有时逆境跟艰难其实是福音好消息。我想毋是今仔牧师捌经历过，咱在座咱的长辈应该拢有经过逆境甲艰难，因为逆境甲艰难发生的时阵，过往咱看重的。就咱以色列人，我无水无饼通食，这物件，还是外在咱所挖苦的荣华富贵名声，拢无路用啊啦。咱就好亲像一个人，坐船跋入大海中间，家当还重要吗？跋入大海的时阵，冰箱有重要无？无重要啊。LV 包包有重要无？人要死啊！LV 包包有啥物啊？泉州有重要无？无重要啊啦！紧了了就一块浮板，顾性命较重要。性命无去，逐项拢无重要。这是上帝的好亲像伫大海中要死去迄个浮板共款。逆境甲艰难会帮助咱，搁较靠近上帝啦。以色列人。一路真正是真侪方面来得罪上帝，咱嘛是共款。因时咱无相信，咱埋怨，咱背阮，咱因时会大生气，咱会操烦。如今是以色列人第一遍，请摩西替因祈祷。各位兄弟，当咱愿意来到上帝面前认罪悔改，改变就要开始。现在牧师比咱逐兄弟姊妹，咱看恁有时搁较清楚。我有时看有的兄弟姊妹无愿意调整改变，牧师现在心内嘛是真艰苦，但是来替因祈祷，希望因有一天有法度改变。改变悔改会互原本拄着危机，会变做转机啊！你若今仔来晓埋怨，但是你无去调整，你无去改变，拢无效。悔改变的，互咱原本的咒诅变成祝福啊！变成祝福。接续咱来读今仔日的经文，最后20个经文。这20个经文是咱真实的经文，第80到第90。第80到90，咱做伙来看周报的表面，咱做伙来读来第80到第90。请耶和华对摩西讲。既然互伊加着的，一个看就会我。摩西就做一尾铜蛇，挂伫旗杆顶。既然互蛇加着的，一个看这个铜蛇就会我。离这个时间点，离这个民数记到即阵这个时间点，以色列人已经有人渐渐死去啊。摩西的大兄、大姊已经拢死去啊。
因为因无听上帝的命令，因拢无法度进入迦南地。第二代以色列百姓，以色列百姓开始要接棒。第二代的以色列百姓，他们要开始在接棒。这群互火蛇咬着以色列中间，开始有人头壳清楚，知影是为什么会互火蛇咬着。有时咱得罪上帝，咱毋知影咱为什么会得罪上帝，咱头壳袂清楚，是因为因埋怨耶和华甲摩西。意思是讲啊，因中间有人渐渐赢过肉体顶面的需要。啊，你姊妹，咱逐礼拜来到教会，咱即个信仰，咱就是要赢过即个世界，即个世界价值观，即个世界外在物件对咱肉体的引诱啊。咱无简单，咱活伫即摆21世纪，咱真容易就是外在对咱的影响。咱目睭看到啊，咱就真介意。当咱慢慢啊，伫信仰愈长，伫日常的生活内中，咱有注意听信神提醒咱，常常啊用主认做悔改。悔改就是一个改变方向。当咱悔改就是当咱愿意调整，咱本身是看这边，咱来调整看，爱调整180度的调整，咱的生命才有改旧换新的机会啊！你信真久，信较老，你也无调整，你同款无法度改变。因此，咱看拄仔来教会，伊愿意改变，哇！伊的信仰跑走真紧。但是咱有看见咱真侪坐真久的老的信徒，道理经听真多，但是伊无法度互新的物件入。伊无法度用信心来拍开伊的心，无法度调整。当咱愿意改变的时阵，咱生命较有改旧换新的机会。因为好消息出现是第80到第90。对第80到第90，互咱看到咱所信靠的上帝是有怜悯、无大生气、有恩典的上帝啊！上帝拢甲咱的父母共款，伊永远互咱机会啦。咱的囝搁较早较歹，伊转来时阵，咱拢会接受啦。上帝用世间人想袂到，搁简单的方法来医治这以色列百姓，救赎因脱离死亡。上帝吩咐摩西去做一条火蛇挂伫旗杆顶面，咱来挖头看的动蛇，这个动作人就受得救。啊，弟姊妹，这是神业咧。什么叫做神业？神业就是违背人性啊！神迹其实就是违背我们人可以理智上面可以想象的，那有很简单的代志。看一个动做的蛇，受火蛇加迄个毒就好起来。这款过头简单的方式，对世间有智慧的人、理性的人，因是无法度接受啊。这嘛是你看，咱台湾也有95%甚至96%，咱的台湾人无相信智慧、理性、科学。但是对于在座咱这个单纯仰望上帝人的意义是无同款的。当蛇成做以色列人得救的记号。约翰福音书3章14节，主耶稣安尼讲。亲像摩西伫旷野压起动蛇，人子嘛一定会安尼受压起。19讲，互这个信伊的人得到永远的活命。兄弟姊妹，当咱愿意信主耶稣，这是无简单的。我认为牧师嘛到33岁。上帝的怜悯，阮较有法度得到这永远的活命。如今这个是一个诚做全世界人类受得救的记号啊！
各位兄弟，咱看这个受竞选的以色列百姓，等因鲁瓦郡约旦东边的时阵，约旦河的东边的时阵，因的战争开始要开始，要开始安尼啊！因甲因要面对的对敌三比，因的气力真正是有限，因拍袂赢因的，所以因真正100%我靠上帝，较有法度进入、行入上帝应允、劳力甲密的所在啊！咱现今的基督徒面对的竞争哦，嘛是真大，你知毋知？约翰所书12章第60安尼讲，因为咱毋是甲有血有肉的人咧交战啊，是甲天界的邪灵，就是即个黑暗世代宇宙统领者、管理者、掌权的咧交战。啊，弟兄妹，咱咧明白这项代志，我们不要搞错方向。兄弟姊妹，毋是咱的对敌啦。兄弟姊妹，不是我们的敌人。各位兄弟，当咱愿意相信上帝话，当咱愿意悔改、回头仰望为咱受定的十字架顶的主耶稣，咱的性命就会实得救。只有主耶稣牺牲的疼，才有法度填满这世代受伤的心灵。这世代就是因为无填满，才会想要去骗人啊！正常的人，咱唔敢会去人欺骗，袂啦，咱袂去人欺骗。只有主耶稣医治的疼，才有法度，互咱充满咱上深咱心底的需要。当咱上深心底的需要，咱主耶稣填满，咱就袂去受外在的引诱啊！咱袂去过头啦贪婪，咱袂去过头无满足。直到伊会帮助咱放下咱的过去。啊，弟兄姊妹，咱来放下过去有侪对咱的伤害，有侪过去对咱的控制。咱来用新的路站来跑走，咱同心来祈祷。特别，阮的上帝，阮感谢你，你听世间人。虽然世间人也有真侪人都毋捌你，甚至毋相信你，但是你依然差派主耶稣基督为阮受定伫十字架顶。主耶稣的受定，主耶稣的流血，互阮有机会，搁一遍有长新的活命。愿主你帮助阮，你。信心的大气力来医治阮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内心，你的听，你的怜悯，大大来充满阮每一个人的心，互阮愿意用主你教示阮的来服侍这个世间需要服侍的人。愿主你荣耀拢归伫你，阮安尼同心祈祷，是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来吟圣诗第186首，咱行世间的路，来回应上帝教示。圣诗第186首，会众请起立来吟。
请坐。即时来奉献，请书献同工。会众请坐。即时来进入公道，公道的事项有写伫咱的周报内底。为着教会的异象，成全正圣道，万民该祭司。甲愿圣灵引带咱进入一切真理，常常悔改认罪，借着上帝所赐的信心，勇敢为主做见证。嘛为着咱的肢体，宣言者德明兄、清光兄、郑秀姐、刘淑珍老师、秀荣姐、柯长美、书记兄、批练姐、以诺小朋友、朵雕、安娜姐、怡君、杨志坚、沈淑慧、雷水兄、倩如、郭仁基长老，甲曹太牧师的身体来应主来代祷，求主出大能的手来医治因，得以恢复健康。嘛为着台湾的妇院调野会当有智慧，甲远见来引带台湾，守护台湾，来促进族群间的和谐共荣，嘛为着世界上因为各族宗教等等无同的因素所造成的紧张、冲突、战争，求主怜悯，公义彰显。主啊，求你会当互阮放下心内有梦，仰望上帝。军队助你的脚步彼此相挺，向前跑走，会当通过艰难甲试验，会当来所做所行，拢会当
合着主你的心意来荣耀主。即时嘛要用你的主祷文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用你带阮入日市，就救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报告，首先咱来看教会的消息。第一点，2月24，就是明仔载下晡4点，教会要消毒。2月25过长工，教会无开放。第二项，2月25至3月初，2位牧师要安排年度的休困，要转去故乡探亲。第3点，社区的关怀据点，银发族的好厝边春季班要伫后礼拜1、3月初3陆续开课，请为着课程的顺利进行，甲参与的志工代祷。第4项，教会奖学金开始要接受申请，有定伫3月23要来颁发。奖学金发放的办法有放伫咱楼骹的广播栏顶悬，请大家来看。申请的日子到3月16为止。第二，团契的消息。第一项，3月初7，拜5早起10点，双年团契聚会，主题是健康的讲座，银发族必学的跌倒防卫术，欢迎有兴趣的兄弟姊妹来参加。地点是在咱4楼的综合教室。第二项，3月初8到初9，就是后礼拜6日，青色团契要举办2天1夜的生活营，地点伫金山的皇后镇森林。牧师遮补充一下吼，肢体这部分吼，咱有看吼，咱有2个欧式的吼，曹代牧师甲刘淑珍老师吼。感谢主吼，曹代牧师因为脚无来去散步互过路人看到跋倒医救，加在第一个时间送来马街。第一个时间吼，牧师甲牧师，阮就去遐看吼，迄阵流血流规个感觉真恐怖，搁插管哦。感谢主，上帝怜悯恩典吼，对于交病房嘛出来，即摆普通病房吼，即摆就脚复健，应该顺利，后礼拜就发到出院啊。哦，像咱顿着时阵，咱嘛在埋怨。哦，但是咱就是祈祷，感谢大家兄弟姊妹祈祷吼。刘淑珍老师吼，已经长期拢伫厝里休养吼。伊嘛92岁啊，伊拜3吼要开白内障。哦，咱知影白内障的即摆手术是真成熟啦，但是对92岁长辈来讲，我你会紧张袂？用牧师我非常的紧张。哦，咱就特别为了咱的长辈吼，无白内障无咱爱祈祷。伊拜3一早起伫和平医院咧开刀吼，牧师会代表教会要开刀之前，我会甲祈祷陪伴一下，互伊免很惊，免很惊。以上的补充。红黑明示，请大家来看，万一后错误还是漏交的，再往咱的会计还是来更正。上营信息第513首，愿主赐福保护你，会众请起立。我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信心的扶持甲保守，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灭岛闭会，请兄弟姊妹到1楼享用爱餐，请安交谊。